好吧，那我们既然都提到他们，我们再唱一首米店好了。米店也不能打鼓，
今天晚上上座居家就到这边，谢谢你们。那好了，就这样。其实想跟大家讲一件事情，可是怕大家不感兴趣。啊，你刚这首歌一开始的时候，就有一只蚊子停在我的手上，然后我不知道怎么办，就一直撑到最后面。所以我其实还蛮想笑的那个时候。好啦，晚安，大家祝福大家，谢谢。